满有怜悯的阿爸父，孩子，满心感谢您。你是万王之王，万主之主，又真又活的真神，孩子，真的满心感谢您。主耶稣，过去的一年真的是承蒙你的保守而看顾，我是一个罪人，行事为人中所思的、所想的、所做的，有不讨主喜悦的，求主用你的宝血来遮盖我，涂抹我的过犯，求你饶恕。主耶稣，新的一年到了，这一年求主用你的大能的手引领我前进。主耶稣，我把我的工作、生活、婚姻全然交托于您，求主完全主宰。阿爸父，求你继续怜悯我，使我有一个强壮的身体，丰盛的灵敏。主啊，我也把我的家人、亲戚、朋友交托在你大能的手中，求主带领我们。有疾病的，求你来医治；有软弱的，求你来扶持；有伤心的，求你来安慰，因为您说，忧伤痛悔的灵，你绝不轻看。我们真的是离了你，便不能做什么。主耶稣，孩子也把天下信徒向你交托，求你与他们同在。以上祷告，是奉主耶稣基督之名祈祷，阿门。